多谢王妃不杀之恩。豫章王妃果然倾国倾城，洗得白净了，越发诱人。我会让你后悔没有杀我。你别高兴得太早。 想不到，豫章王他杀人如麻，娶了个王妃，倒是心慈手软，有意思。我是不想自己的双手沾上你的脏血。你倒是。 挺会替他说话的，只可惜他好像不太知道怜香惜玉。小爷，这女的不才生过少主？ 怎么这几日，少主老找他伺候啊？也不怕他再发疯？他敢，再敢动少主一根汗毛，要了他的命！哎，少主会不会喜欢上他了？凭他也配？他不过是少主养的幼儿罢了，过几日便会丢出去喂狗。哼，宝宝。 大婚之夜，居然丢下这么个美人自己跑了，就喜欢你这样。少主，出去！出去！ 全天下人都知道你委屈，你何必硬撑呢？啊！你怕是还没这么服侍过萧琪吧？哼，萧琪他不要你，我都没嫌弃，你这么一次次的拒绝我，你是看不起我，啊？